今天我下个厨，好吗？嗯，下一个吧。今天放假，老长时间没表现了。这回到你表现的。我买的鸡心，投了，吃点鸡心眼儿。这玩意儿我没整过，这玩意儿给它炸去吧。嗯，切一刀。切一刀，完了这么破是吧？嗯。这边不要了。嗯。这点玩意儿，切了这个管没啥了。嗯。够吃。不吃，10块钱，10块钱一盘菜。他们里头有没有啥？有没有血筋儿那个？嗯，有的有，有的没有。嗯、一会儿再投一遍。这家伙长心眼儿了吗？多吃点儿。多吃点儿，明天就不是我了。来点花椒大料，葱姜料酒，煮一会儿，连焯水带炖了，是吧？嗯。炖一会儿，让我妈咬个洞。撇撇沫一会儿。撇撇沫，连炖带煮哈。嗯。妥。切点屁菜。起火，是不是好了吗？好了。啊，这玩意一整它缩巴了，知道？嗯。没啥玩意了，捞出来。捞出来。妥了，挑出去。嗯。又来个菜儿。今天可是整大劲儿了哈、嗯，向我大哥学习，人家整吧整吧就行。20块钱的，妥。好，这回就给它拿出来了，这玩意儿。先炒一下子。放点蒜蓉辣酱，这就不用高盐了。孜然粉、辣椒面，哎，老辣了嘛，哈。嗯，你先来。倒点小芝麻。配菜，能不错啊，炒的能不错，相当不错，相当不错，哇塞，啊，行了吗？嗯，行，你瞅这样就不错，烧烤味儿的，嗯，好了，妥，出锅，走你。没吃呢就挺好，手个样就挺好，喷喷香，喷喷香，这色气，妥了。哎呀，开口。
哎呦！哎呀妈呀妈呀！这手还不好。妈，你整过吗？整过呢。哎呦天！咦，我大哥整的没掉，看这个没掉。那也跟这不大一伙儿呢，大个呢。你看，这肉都掉下来了。还行，反正没那么太老，好像。我都扔好几个盘，又跑了。瞧瞧那壳，扔的。又跑了，这个又吗？你的站卧，想不用。留给你去，开饭。嗨哈喽，我是胖妞，今天我长勺，紧忙说一下子，老长时间没做饭了，手都生了。那个我今天是礼拜天儿，早晨我跟我妈出去买的这鸡心，上市场溜达一圈，这是那个扇贝，这一盘10块钱，这一盘20块钱，那个孜然辣椒面还得搞点芝麻，烧烤味儿的，我妈愿意吃。嗯，开饭，开饭，来酒。哎呀，做菜做的整的挺饿。谢谢。做个菜整挺饿。我妈给我录的今天。喝。来整口啊，这么好的菜。今天这是下酒菜，尝尝吗？我尝一个，尝一个，再尝一个，怕我妈咬不动，还炖一会儿呢。嗯，挺辣。嗯，哎，呵，那我咋没辣那样？我，你高嘴前别喘气儿。哎，今天中午跟我妈上市场溜达一圈，搁那吃的包子，一个人吃6个包子，我妈没吃成6个，我吃4个吧，4个好像是，剩俩让我造了，我说我不吃，你非让我吃，干挺饱中午。一会儿小红不冲它高点儿，高在边儿上。妈，你给我干进去了。你试试。咱这几个菜都辣，就这个不辣，完还蘸点辣汁儿。嗯。一个不辣的。嗯，高你这边去了。真的？这么高吗？哎。小时候吃这个炖鸡的时候，就一个心眼留着，给俩俩人抢，给我哪给我没给我，真是我大哥了，给我的话我不至于这样，是吧？那时候没有卖那个单卖心眼的，没有，都是那个一个杀一个鸡就一个眼一个心眼，就一个眼。一个眼一个整个啥都一个，来半碗，盛太多了，倒点份儿行。我妈现在饭吃的太少，上哪胖去？那还少，你得多吃。烧烤味儿的小鸡心，配小啤酒，绝了！按理说这鸡心这个东西，它不像那啥，不像那个鸡胗。嗯。一般人整不好，这玩意腥，是不是啊？嗯。鸡心有点腥，这么一整，这么一炒的话，它一点不腥。不探索吗？我妈不告诉我探索吗？嗯，这不就今天就开始探索了。那好，我就探索。这10块钱，白瞎就白瞎了，是吧？嗯，不白瞎。
再搞点辣根儿。哎呀哎呀，太多了，没事，你买这干啥呀？我的天，来点生抽，来点醋，妥了吗？这回再蘸吧。嗯，高点，不得搁了搁了呀，搁了搁了，你这原来这里还有，哎呀，这对你可真不少。嗯，你吃一个，你先晚上再烙点馅饼吧。哎妈呀，这咋整的？妈呀，快擦的，这样可坏菜了。嗯，啊，正好躺在塑料布上。哎呀，你这大金就正好整点这玩意儿。嗯，你看，整点塑料布能擦。别的地方一点没躺上。你尝尝这辣根吧。我刚才吃一个呀。哪辣？不咋太辣。哎呦，不咋太辣。没问题。啊，咋这么战斗？哎呀妈，你尝尝，还别催了。推辣了呢，一点劲没有啊！我没劲儿。烤串羊肉串的，吃羊肉串。你看我妈，别的不咋得意，但是羊肉串还行。嗯。羊肉串、麻辣烫、米线，这些。嗯，这这口真辣！哎妈，快快闻吧，闻！哎，还辣吗？再闻！吸吸！哎妈！这玩意不怎么事，没口辣，没口辣。不是你割了没得割开？整个堆儿上去了，扎堆儿了。扎堆儿，跟捅马蜂窝似的。我整个辣的。整个老辣老辣的了，我这咋站都没事儿。哎妈，瞅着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，一点事没有。哎妈，反正咱得点了，粥了。你粥你呗。哎妈，我那点不知道咋整。你就那一杯，嗯，我干的。哎呀，这小盆儿，那你可这碗得吃的呀，这得吃的呀，这里不怪剩十个肉啊，也就这都没有空壳的。嗯，吃饭。这回在我大哥那嘎达学的还行了呢，嗯，回来爬啥玩意儿，怕整大镜子了，媳妇儿，都慢点整，轻点整。我妈是啥玩意儿都愿意搞这个孜然辣椒面儿，那会整点土豆，刚在电饼铛烤土豆，你那愿意吃再烤点。嗯，愿意吃。挺长时间没吃土豆了啊。嗯。你那天整点，我整点肉，你整点土豆。来，最后一个吃完了。这玩意儿要是再蒸轻点儿啊，它就不掉了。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跟大家干杯了！干杯！最后一口，干杯！我就留这么一口。今天这俩菜这家整的，我炒的挺好，好吗？嗯，没失败就行，不错。但是这玩意儿还得勤练，这以后我要下班早的话，我还炒，好吗？嗯，整的挺好，我妈挺满意。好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与观看。如果有喜欢胖妞和胖妞老妈的，请帮忙评论、转发、点赞、关注。明天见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